别再摆正了，别再杀人了，听殿下的，这样随人的孩子，柔然人的孩子都不用死了。一起放怎么样？你想怎样？对不住，不用，我自愿的。很简单，我们做一个交易，用下属的命换公主的命。我觉得这个买卖你很划算嘛。为了我们柔然，珠儿就是献出生命也不会投降的。那你尽管杀了他便是。告诉你，但我一定不会杀公主，我只会让她回到大隋，给她身披铁锁，让她游街示众，我会让她活着，屈辱的活着。你敢？我铁爬龟踏平你大隋！我们可以试试看。你真的会？你放心，就算我死，也不会让你受委屈的。先让公主过来，同时放人如何？谢谢你，你要保重。铁拔龟可汗，后会有期。不放！救！救！救！殿下回来了，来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小心啊！扶着点啊！殿下，你回来了。她是花生。对。那柔然公主呢？我也与她交换了。殿下，那柔然公主身份高贵，用她来威胁那些蛮夷，岂不是更有利？你好大胆！这花生几次救我性命，我岂能弃她不顾？而柔然公主也对我有救命之恩，我又怎可恩将仇报？此刻我们与柔然和谈，完全出于诚意，何来胁迫之用？你口口声声称柔然为蛮夷，要陷我于不义，你到底是何居心？属下不敢，属下也是一心为了大隋，为了殿下。算了，你起来吧。你如果对我还不放心，大不了再将我绑起来就是。不敢，不敢。这玉玉，你现在快去找君玉来给他换药。是。不可，不可，不可，不可。为何不可？他伤口需要换药。
殿下，我没事了，我已经好了。殿下，若他需要换药，小生可替他换。不用了。华生，你自己也可以换药，对不对？可以，可以。你自己怎么？他当然可以。哦，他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那快带他去换药。秀才，我正好有事要找你相谈，他自己可以换药。可以，可以。爹都明白，好孩子，不哭啊！爹知道你的委屈，不哭啊！爹，只要你好好的，咱们一家都好好的。一点都不委屈，真的，我一点都不委屈。生我的气啊。爹当然生气了，你出生入死受了那么多的苦，都是为了爹，都是为了这个家呀。可你有没有想到爹的感受啊？我跟你说的话你就是不听啊。病已经当了，功也立了，爹求你一件事，不管发生什么事你都不要去管，听见了吗？你回到大隋，你立刻离开兵营，回去照顾你娘。的事你不要去管，爹自有办法。爹求你的事你一定要答应啊！你发誓你要违背自己的誓言，爹在九泉之下也不得安宁啊。好，我发誓。好孩子，听话，听爹的话啊。睡吧。哎，殿下。花生他一直没有吃东西，我去送点肉食给他。不必了吧，我方才已经给花生送过干粮了，再说他刚受伤，不宜吃得太油腻。对，也是也是啊。他这么长时间没出来，我还是觉得应该去看看。花生这会儿想必已经是睡了吧，要不小生与殿下同去。好，同去同去。
殿下。哎，你别起来，小心碰到伤口。我还好，没事了。吃过东西了？嗯，还好。你这次平安无事。哦，多亏了秀才，这次多亏了他。秀才，谢谢你。贤弟何出此言？你我不是早就约定好，今后无论怎样，同甘共苦，生死与共。生死与共。也是你救的殿下，我就知道你脑瓜好用。对，小生岂敢贪功？哎，多亏了朱儿公主深明大义，当初若不是她迷昏了那些守卫，殿下和小生岳丈怎会轻易逃出啊？朱儿公主，她为什么要救我们呢？她不是很恨我们随人吗？而且。我杀了他的爱人，也砍了他父亲的脑袋啊。对呀，他为何要救我们？我想应该是他有所顿悟吧。哎，秀才，你刚才不是说他深明大义吗？哦，是深明大义。哎，不说他们了，这次你们二人又立了大功，回去以后陛下和皇后一定会奖赏你们，尤其是你，花生，我还要恭喜你呢。恭喜我？你回去以后就可以娶玉和了。花生，算了，我们还是先回去吧，你就好好养伤吧。殿下，谢谢你。不用谢我，我说了，功在秀才。哪里？这跟秀才没关系。我谢谢你，实现了你的诺言。你把华伯父带回来了。是是是，小生也要在此替岳丈大人谢过二位，谢过二位。谢就免了。你歇息吧。贤弟啊，华生他需要静养，你也早点回去歇息吧。哦，是是。若兰，若兰，孩子，爹知道你
最大的心愿就是一家团圆，可爹无能啊。爹不但让你上了战场，连你唯一的愿望都让你实现不了。可爹要是不死，你娘玉和还有赵家都不能保全呢。孩子，你不要恨爹，不要恨爹。不过还好，就算你不明白，三皇子也明白。如果他真心保护你，他一定会让你离开的。这是爹对他最后的请求，也是爹为你做的最后的一件事。至于你和赵宇，看缘分吧。天下如果再传出去，再掀起的波澜恐怕真的不亚于柔然的入侵。阿珍知道了。记住，只有死人才会把嘴巴闭牢。走走吧。只要你承诺保护好赵宇和华生，我一条命算得了什么？老夫一生征战，这也算是为大隋而死吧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遵守诺言，照顾好他们。对不起了。你要干什么？华生，你让开，这不关你的事。孩子，你让开，你让开，孩子，你让开，你让开。你为什么要杀他？这个人他会影响到整个江山社稷，你让开。不管你的事，你我必须杀了他。
我不是你杀的。孩子，让开，让开你。华生，你疯了！你居然为了他要杀我不成吗？对，他不过是赵瑜的岳父，你居然为了他要杀我？对，为了他我什么都愿意做，就算老天爷要动他一根汗毛，我也会把天给戳破。因为没有他，就没有我。你在说什么？他是我爹。孩子，再说一遍。他是我亲爹。孩子，不要为难殿下。我知道他为什么非杀死我不可，他有他的难处啊。爹，我不管，无论有什么事情，我都不允许任何人伤害他。孩子，现在只有我死才能保住一家人的生命，你懂不懂啊？不要你死，你听着，只要你活着，我们一家人才能团圆。华生，对不起，我不能因为他一个人误了整个江山社稷，我不能做一个不忠之人。我不管你有多少苦衷，可华生就只有这么一个爹，我不可以看到他死在我的面前。如果你今天非要杀了他，你先把我给杀交代呀，那是我的事。不过你记住，下次我们再见之日，就是你必死之时。殿下，你要好好保重，秀才交给你照顾了。孩子，爹。
站住！别动！别动！把他们给我绑了！哎哎哎！你这是干什么？郝都尉得罪，属下也是奉皇后之命。要是三皇子知道，他绝对不会饶过你的。带走！你看看动静再说。走走走！陛下，您可不能分心呢。职业告退。是，您慢走。什么？彻夜陪伴在陛下身边，回娘娘的话已经四五回了。依小人看，说，你和承恩事情不过就是这几日的事了。小人该死，小人该死。陛下，你既然不记得自己的誓言，那只好由臣妾来提醒你了。皇后娘娘宣你过去。娘娘，玉和参见娘娘。女史，这些日子你辛苦了。是玉和的本分。本分？职业是你的本分，伺候太子是你的本分。但是我不知道从何时起，伺候陛下也成了你的本分。还记不记得那天晚上我跟你说过的话？奴婢记得。好，记得就好。那就怨不得我了。来人呐！娘娘，娘娘，娘娘！给我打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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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玉和呢？回陛下，女使她被皇后娘娘召见了。三长两短，朕定将你们碎尸万段。陛下，玉和，别生气。
太医，快！传太医，速速抬去医治，快快呀！陛下，这是臣妾刚刚临写的一首诗，您看看如何呀？穷穷白兔，东走西顾，衣不如新，人不如故。皇后这是何意啊？臣妾的心事您都看不出来了吗？陛下心里怎么想的您请说。你说朕不懂你的心事，你又何尝懂朕？伽罗，你心怀大业，一向都是刚强如男子，现在倒容不下一个小小的宫女。区区的一个小宫女，她值得您这么样大动干戈，值得您这样对臣妾兴师问罪吗？宫女如何？宫女就不是人了吗？宫女就可以随便的打死吗？宫女当然是人，但是陛下如果换了其他的宫女，您还会这样生气吗？你看到陛下今天的态度，我想不出几日，这个宫女就不再是一个小小的女使了吧？您忘了，她可是太子宫里的人。你是在指责朕吗？因为宫中最近有传言，说玉和不但跟你亲近，而且他还留在你的寝宫里和你过夜。可我们什么都没有做，他只是照顾朕而已。臣妾这一生不都是在照顾您吗？为什么还要从太子的宫里要一个宫女来照顾您？朕可是个皇帝，你是皇后，难道朕的一举一动还要受到你的节制吗？你是我的丈夫，我是你的妻子，难道你已经忘了当年在桃花树下陛下的誓言吗？朕何曾忘记？可是放眼天下，别说朕一个皇帝，就是普通男子，哪一个不是三妻四妾？可是朕只有你一人，你还不满足，你还要怎样？朕与那玉和清清白白，只是朕看着他天真浪漫，偶尔跟他说说话，听他唱唱曲子，有何不可？臣妾担心的是，玉和这个女子心机实在是太重了。他陪在陛下身边，不仅仅是想陪着您，听您说说闲话而已。够了，皇后，你是皇后，你是皇后，难道你还不如一个平民女子的心胸开阔吗？没错，柔然人大兵压境，宇文氏虎视眈眈，我们的俊儿生死未卜，而陛下您却在后宫里沉湎于女色。你让一个臣妾如何心胸开阔？你好，既然你如此嫌弃朕，朕早就是。不过朕要告诉你，那玉和，你再敢动他一根头发，别怪朕不顾夫妻情分。陛下。为了那个玉和，你连我都不要了吗？朕并非得心忘旧，卿为何如此残忍，罪及无辜？罢了，事已至此，你我先不要见面了。陛下。
桑王子，为何会多了一辆马车和我们一起行军呢？这马车原来是为您准备的，怕您旅途劳累，要不然您……算了，我还是骑马吧。给我盯紧了，要是被他发现，就把他给我绑了。不想车里的人出事，你就闭嘴，要不然都得死。母后，母后，儿臣参见母后。可是有了消息？三弟终于平安回来了，毫发无损，托天之福，毫发未损。听传令兵报说，三弟把那个叫花生的放走了，好像同时还放了一个老者。老者？不过都被张将军拦截住了。老者是何人？儿臣不知，但是只听说这个老者好像是和三弟一同从柔然逃出来的人。那老者会不会是他？母后，您知是何人？啊，不，我也不知道是谁。广儿，坐。谢母后。广儿啊，这次多亏有你。母后有你这么一个儿子，竟然有你这样一个兄长，那才是我大隋之福。母后，可惜太子。哦，对了，母后，儿臣近日听说，太子在宫中一改往日的作风，以前呢，还和宫女们嬉笑打闹，如今一心都扑在了公务上，连他最喜欢的一个女使都被他赶走了。要是儿臣没记错，那个女使好像是叫玉和。儿臣要是做错了什么事，还望母后责罚，母后千万不要动怒啊。不不不，这件事情与你无关，你起来吧，起来。母后，您的手没伤到吗？太子驾到。宣，臣弟拜见太子。二弟子啊，儿臣叩见母后。你又喝酒了？是儿臣跟几个官员聊到高兴之处，略喝了几杯。能不能告诉我今天晚上什么事情让你这么高兴？小事，小事。混账！为了一点点小事情，你可以出去饮酒作乐，你可曾想过你还有一个兄弟，他叫杨俊？你可曾派人去找过他？母后不是派人去了吗？所以你就按兵不动了？儿臣
臣我，哼，你不就是巴不得你这个兄弟死在柔然才好吗？母后，我身为太子，难道不应该以朝廷大事为重吗？太子，难道不应该以父皇的旨意为重吗？三弟他抗旨不遵，那本是杀头的大罪，儿臣我替他在父皇面前一再的求情，我知道你是最心疼杨俊，可儿臣我也是您的儿子啊。替儿臣考虑。